为什么不能说话？咳嗽、呕吐、抽搐。人善于被人欺负这句话，对杨洋来说再合适不过了。在他的徒弟辱骂他咳血后，李少红将他告上法庭。于晓彤折磨杨某多年，就是为了证明一个道理。2014年12月，杨洋向恩师李少红索要900万元，公众得知后，对事情的经过产生了浓厚的兴趣。两人出庭并出示了有关他们案件的证据。杨洋出演了电视剧《半夏花开》，剧组决定让他担任男主角，原因是杨洋要出演坐过牢的男主角，所以他为了这个角色剃了光头。林雨申意外地在拍摄过程中途出现了。林雨申是谁？李少红的侄孙，荣兴达公司的太子。李少红此前接替杨洋的工作，此前为公众所熟知。他还被告知，他在李少红目前的职位上做出了重大努力。这不是杨洋第一次被李少红换下，之前换过一次。李少红本来就希望于晓彤来顶替李少红的位置，因为李少红要策划卧底行动。然而，导演却不肯让这样的事情发生，而是选择了杨洋这个角色。这是李少红的一次重大胜利，让自己的角色免于被换人。加入荣信达后，杨洋从未被指派过专职经纪人，相反，公司经常使用配角或不符合他性格的角色。尽管如此，他对师傅一心一意，毫无怨言。然而，有些人不值得被真心相待。李少红最初不同意杨洋决定终止他们的业务安排，然而杨洋打算离开，导致李少红通过微博取消关注，撤回了对杨洋的支持。一位律师给李少红写了抗议信，随后于某发布了关于杨洋的负面信息。不为人知的是，小童在继续支持此举的同时，仍将杨视为好朋友。杨洋提供了公司未能完成合同的实质性证据，他们还在终止合同的同时伪造了他的签名。如果不是这样，荣信达还不知道他们最后要怎么对付杨洋。然而，他们的关系还没有结束，他们只需要重新面对彼此。李少红起诉《盗墓笔记》剧组非法使用其公司艺人杨洋。尽管杨在同年因在电影中饰演张起灵而广受欢迎，但他还是这样做了。剧组非法利用杨为他们的电影做宣传。当好友将自己知道的一切公之于众时，杨洋的处境更加可怜。后来于小童恩在镜头前杀了杨洋，彻底报了仇。尽管如此，一般人在得知杨洋联手荣信达为自己宣传时，还是不太相信他。事实上，当他们知道他贬低和背叛于宇时，他们会更加怀疑他。在一次综艺节目中，杨洋和于晓彤的团队输了，不得不进入一个毒气洞。4人小组需要3个防毒面具才能进入洞穴10分钟。杨洋一开始戴着防毒面具，没戴口罩的队友开始咳嗽后不久，他就把口罩递给了他。然而，于晓彤平息了几分钟，并没有戴上杨洋的口罩。其实是教官发现了他们的错误，冲进山洞救了杨洋。这是因为教官看到杨洋在山洞里憋不住气，才意识到自己没戴面具的队友有危险。当杨洋从毒气中走出后咳嗽呕吐时，身体开始不受控制地抽搐起来。然而，教官用一杯葡萄汁擦了擦他的鼻子和嘴巴，以去除他体内的有毒气体。经过这番干预，杨洋的病情虽然明显好转了一些，但还是继续咳嗽。由此可见，教官说没有找到杨洋的说法是彻头彻尾的谎言。以毒气之强，他根本看不清毒气的源头。然而，任何看过这个节目的人都知道这个说法不可能是真的。看杨洋就站在教官身边，怎么可能看不到呢？于晓彤称杨洋是自己最忠实的朋友。不过，考虑到于晓彤之前声称杨洋是自己最亲的朋友，这个事实就显得有些奇怪了。不管于晓彤的说法是否属实，朋友跟自己扯上关系也只能算倒霉。尽管如此，尽管杨洋饱受虐待，但上帝似乎并没有释放他的打算。出道7年，团队缺少个人工作室，取而代之的是，该团队连同保镖和助理只有7人。正因为如此，他们的衣服每次演出都会被撕破。他们使用双面胶来保持衣服完好无损，
一直穿到他们散架。在最近的颁奖典礼上，许多艺术家都穿着破烂的衣服。电影制片厂和电影明星努力将人群赶到红地毯上，看起来有点累。粉丝们讨厌这张照片的样子，他们觉得它草率且没有说服力，而且背景中已经有许多长裙。结果，这张照片激怒了粉丝，并引起了他们的强烈反对。这是因为杨雅上的工作室拍了一张精雕细琢的照片，然后第一时间发到了网上。男人虽然长得好看，照片上一眼就能看出来，但还是要注意一下自己的仪容，不然就难办了。帅气的脸蛋已经圈粉不少了。另外，有粉丝爆料，杨洋几年前参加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路演时，被撕破的衣服至今还在。这是因为当时的团队没有做好应急准备。我去看了这个，很难相信这是一个明星时尚团队办一场时装秀这样的大型活动，竟然连造型师都没有给杨洋安排。由于公司很少关心他们的外表，因此也很容易对事态诚实。虽然工作室声称内部运营团队已经开始分工，会提前演出，但粉丝们并不买账。在公司做出重大改变之前，他们继续抱怨公司最好的7名员工无法证明其顶级地位，希望公司重视杨洋威尔的出色工作。评论词剪辑以讨论其受欢迎程度。你喜欢杨洋吗？迪丽热巴深夜出门买零食后被人跟踪。迪热巴深夜一个人出去买零食被人跟踪，如果这条街不冷清的话，说不定会有意想不到的结果呢。为什么会这样？我写了几篇关于被关注的名人的文章，你可能会笑着说那是一只试图获取信息的小狗，但我告诉你，他们是有组织的盗贼。你不相信吗？现在的媒体不留狗仔队，没有它，自媒体和网络平台兴起以来，严肃的报刊杂志生意惨淡，再也留不住大量的狗仔队。真正的狗仔已经好几年没来大陆了，你知道吗？现在追星者是小偷，他们一有机会就拍照和录像，然后把信息卖给媒体。我们经常在曝光明星私生活的照片和视频中看到张小涵这个名字，另一个就是刘大追。大家应该想当然了，但这两个男人可不仅仅是两个人，背后还有一个大组织。可以说，每一颗星辰都被这个黑暗组织日夜守护着，无论星辰走到哪里，他都无法摆脱，因为他们一出门就会被小偷尾随。比如迪丽热巴每次出门都被拍到，你天真的说她是路人甲吗？热巴戴着遮阳帽和口罩，她穿着普通的衣服，别说半夜黑灯，就是大白天，她的亲人也未必能看得懂。为什么每次都被行人发现？这次她深夜出去买零食也是一样，让这个阴险的学生跟了上几步。迪丽热巴一出门就远远地看到了，不管热巴走到哪里，他都跟在后面，生怕被发现。走了一段路后，又叫了另一个同伴跟在后面。大多数明星都在做这种事情。比如前几天德云社的何九华偷偷去王鸥家的时候，刘大追就播出了这个惊人的消息。你能看出照片中刘大绝的锤击方式吗？此外，杨紫被逼吃蛋糕，张子枫情人节见面会，郭麒麟深夜陪美女等等，这些盗贼日夜跟踪偷拍，例子太多，不一一列举。这些盗贼日夜盯着星星想干什么？显然他们不会那么轻易地出售新闻。仅仅靠卖新闻就能养活整个组织吗？多少人？你可能不相信，但每个星辰都有4、5个这样的盗贼，日夜轮流监视。像戴丽巴这样的重要女演员，可能要加倍人手。想想娱乐圈有多少出名的明星，这些盗贼至少是星辰的5、6倍。明星不要试图摆脱这些小偷，做私事时不要以为戴帽子、戴口罩就可以躲起来。就算你全身上下只剩下眼睛，那些盗贼也知道。尤其是那些女演员，连小偷都闭着眼睛跟在后面。因为我习惯了他们的香味。好吧，他们卖一般新闻赚不到多少钱，最主要的是拿到致命的秘密。在他们得到这些秘密之后，他们打电话给那个有问题的明星，要一个词：钱，否则发布信息会毁了你。
还有更阴险的方法，如果在周围没有人的地方单独看到一颗星星，他们可能会被活捉。他们想赚的大钱就是这么来的，这也是为什么有盗贼日夜围观星空的原因。这一次迪丽热巴深夜去便利店买零食，结果店里的店员都没认出热巴。您认为还有谁可以识别？迪格巴总是一个人出门，但每次都被拍到。我很早就给他写信提醒他了，有小偷日夜盯着他。不要以为你可以躲避任何化妆的人，其实躲过普通行人很容易，躲不过小偷。